沙滲進浪漫恒河，一枝花很希望結果，每個渴望與伴侶一夥。一粒星要撲去浩瀚銀河，一絲煙都奢望愛火，美麗結局卻沒有幾多。最稀奇的那一個心意，這一個尋尋找找，為何都找不到？為何有無盡孤苦的單數？合意的永遠最難擁抱，未見到答案的遇見的往往以為找到，又化作撲朔的煙霧，緣分似迷了路。快啲打嚟1878-333，130條線。